那台北市长的选战，无党籍黄珊珊伫昨昏时发表伊的文化政策，伊讲要互民众台北市民会当免费去参观艺文场馆，互台北市民的生活充满艺术和文化。那国民党的蒋万安和民进党的陈时中是继续针对移风社采买合约秘密的保密的争议继续咧战。 无党籍台北市长候选人黄珊珊15发表伊的文化政策，表示会重视文化资产的保护加文创产业的发展，嘛要互市民的生活充满艺术文化。伊讲，未来若当选市长，台北市高中以下学生会使用学生证免费参观艺文场馆，逐个月会有2个拜六分别开放予台北市民加全国人民免费入场。希望台北成为一个真善美的城市。 真是多元共融的真，友善自信的善，还有具有美感的市容景观，还有文化内涵。那国民党蒋万安加民进党陈时中是小连线来到台湾省城隍庙念香，双方伫新兵头前饼场争取在地信众的支持，嘛继续为着一标合约保密的例外规定烧钱。有相关的一些例外规定在。 那另外就是要去执行嘛，比如说蒋委员在立法院可以在立法院做成决议，要求来某种形式的公开更多的资料，或到法院去请求由法官来要求公开更多的资料。陈忠终于承认哦，这个资料涂黑2/3的确是他做的，他也承认疫苗采购合约的保密协议有例外规定。那我想，陈忠部长啊，他一直强调说，我负责。 但是现在参选以后，变成通通不负责，通通都忘记。但是中讲，若是蒋万安早就有这么多问题，是安怎到今麦才来提出例外规定的代志？蒋万安是表示，伊提出例外规定的代志了后，感觉民进党的立委一直咧针对伊，拢无替人民监督政府的作为。记者林书豪、谢桂林台北报道。